是介绍这个牛排的，还是盘子？是，这样就太肤浅了。哦，对，还有比这个更肤浅的。今天介绍的东西都是有设计，我们看这餐具，很漂亮出来，对不对？刀叉汤匙，这个东西呢，让你吃美食不求人。你这样看起来是一般的餐具，对不对？没有哦，它可以拉长。拉这么长啊？这个跟切拖鞋有什么两样？好凄凉哟！还没吃到都掉了。好 ，OK， 我跟你讲哈，我不太能接受，我要请你喝个汤。对对对。没有。轻松，一直喂对方了。好懂，你要自己喝。早上起床很开心，哇，又是美好的一天，我要准备深蹲喽！1、2、3、4，我想起来了，瓦斯炉还没关呢，赶快跑去关瓦斯炉，烫到手了，好痛哦！赶快深蹲，不要深蹲，我想要深蹲。这个是炸虾装，炸虾装。然后旁边的拉链拉起来的，拉链拉起来，好荒谬啊！你就可以在家这样子，然后你就走来走去，然后你或者你配合这个追剧要追剧，然后你就可以这样躺在沙发上这样，有没有？这样子看，然后你就两只脚站在外面这样，方便哦，觉得舒服，方便的吧？可不可以这一集我不要参与啊？我觉得我人会变笨的。啊，宪哥在帮我穿袜子。你有穿三八的？真的，哎，脚还是蛮臭的。没有啊，你在翻放屁呀？开始。你这杂人家歹处理。好，要脚。没有，他就唱。好可爱。可以走一下，走一下，走。台步，走台步。但一个适合你的原因是什么？因为它这个盖起来，你其实你的五官有一点印度 feel。哎呦，泰国工人好不好？泰国工人，太老就太老，还泰国工人。你要 hold 住，哎，你要这样子，你要这样子走，来走路喽，走，我们走。不行，你要把脚打直，哎，很难走了。不能外翻，你要轻盈这样，漫步在云端，很放松。这是不是太夸张了一点？夸张了一点，夸张了一点。